在姚舜担任首领期间，黄河流域经常发生水灾，良田沃土、房屋牲畜都被滔滔洪水所淹没，好多百姓流离失所。舜接替姚担任部落联盟首领之后，将治水的鲧流放到禹山，将治水的重任交咗俾鲧的儿子禹。禹是一个十分贤良的人，他没有因为舜惩罚了他的父亲而心生疾恨，因而担起了重任。禹总结父亲治水失败的教训，认为治水前首先要对地势有所了解，于是他带领一批助手沿着黄河做实地考察，察看山川水势。他们踏遍了九州大地，终于查清了地势，探明了河道。禹于是决定采取开渠排水、疏通河道的方法，将洪水引到大海道。治水工程开始之后，禹和众人一起劳动，他带着药帽，拎起锹，头戴滑泥挑土，不顾风吹雨打，不怕艰险劳累。他一年四季食和住都在工地上，身上沾满了泥水，看起来好像只熊，于是就有了禹化为熊的传说。禹在工地上做了13年，曾经三过家门而不入。第一次他带人修渠，路过自己家门口，听到屋内刚刚出生的儿子正在哇哇啼哭，他是几咁想亲一亲自己的骨肉，但是想到治水任务艰巨，于是就含着泪水离开了。第二次经过自己家的时候，儿子已经懂得叫爸爸，妻子在门口见到他疲倦的神情，心痛地劝他回家休息几天。禹摇摇头说，不得，水都未治好，我不可以回家的。禹第三次经过家门口的时候，儿子已经会走路了，跑来拉住爸爸的手要他回家。禹是多么想跟儿子回家，但是最终都是放弃了。他亲了亲儿子，转身大步流星地奔向了工地。禹治水三过家门而不入的事迹鼓舞了人，经过13年的努力，禹终于带领大家疏通了河道，将洪水引入水道，给洪水安了一个家。于是咆哮的河水被驯服了，昔日被淹的土地变成了粮仓，人民足室而居，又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因为禹治水有功，舜就将部落联盟首领的职位传了给他，后人感念这位治水英雄的功绩，为他修庙，尊他为禹神。中华大地也都被称为禹域，意思即是这里是大禹治理过的地方。